现在是六月初，这里是多伦多。今天我们来说说这个小黄花叫什么呢？地堂花。朋友你好，我是时珍，这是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一听这个名字你就知道这个原产在中国有原生的哈，它实际上原生于东亚，中国、日本、韩国、中日韩都有。它的英文名字呢叫 Caria Japonica。 你听 Japonica 呢，就是最开始起名字的时候就是在日本发现的。这个地堂花呀，是一个灌木来的，看上去是不是让人想起了迎春花、连翘花？但是它的花期啊要晚很多，差不多晚一个月、三四个星期。这个晚花有个好处，就是不会被倒春寒给冻伤。这个地堂花它能长到，通常我在多伦多见到大概都是四五尺高吧。那么像这儿的呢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大概是三尺高左右，这是新种的一小排，它想当做灌木，当做这个 hedge 绿植墙来养殖的。从这里养殖呢，不仅看出它是年轻的一代，也可以看出啊，它都是插枝来的，这是容易很容易插枝扦插。再看它生长的环境呢，这是树荫下，现在是早上十点多。散光照射下来，这是它生长比较理想的状况。它不喜欢太多的阳光，太多阳光会至少会把它的花晒得不好看，而且长得不会特别旺盛。当然了，跟气候有关系，如果你要住得很寒冷的时候，比较寒冷的地方，那么要多晒阳光，那么太热的地方呢，要给它一些树荫。在花园里见到通常都是重瓣的这种堂地花，它也有单瓣的品种，可能重瓣大家觉得哎，这花可能更漂亮，但是我猜啊，单瓣的可能开花更多。虽然这一排堂地它不像连翘春天开满枝的都是黄花，这只是星星点点，但是也很吸引人啊。我相信要是再给它更多一点的阳光，那么再加上适当的 pruning 修剪，它会开花更旺更多。这种开花灌木呢也属于低维护的，它扎根以后啊，基本上你都可以不用给它浇水，让它自生自灭。但是有一个建议哈，就是建议在花后稍微给它修的整齐一些，那么第二年会长得更密实，开花的量呢也相对会更多。还有一个提醒，它这个长得有个特点，就是一根长得很长，然后下垂下来，有点这种 mounting 的这种感觉，下垂的感觉。那么这种下垂呢，是它自然下垂、自然的这种生长特性。也就是说，你在种它，如果你喜欢它，种上一丛的话，要给它留够空间，就是万一你哎好几年没剪，它长了一大丛。像这个花墙啊，种下去四五年以后，估计可能至少得有四五尺、五六尺宽，要给它足够的空间。好，总结一下堂地，堂地在多伦多地区属于耐寒的开花灌木，可以当做一丛来种，或者是种成像这样的一个花墙。它一旦扎根以后，比如说第二年开始，就需要很少的维护，但是还是建议在它花后稍微修剪一下，让它整齐一些。好了，欢迎全网搜索时珍家花名或者时珍家开花灌木，希望有更多的视频你喜欢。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